当时跟男朋友的关系非常的 toxic，我们是同居分手，但是我们还住在一起，懂我啊？就是你用的是什么软件呀？我之前用过 Bumble， 然后后来用过 Hinge。OK，Bumble 跟 Hinge， 对大 T 没用过 ，Tinder 没用过。没用过。OK， 行，好的。我用的契机是因为当时，怎么说呢，就是跟男朋友的关系非常的 toxic，然后完了，我很想要找一个东西去分散我的注意力。你们还没分手呢，还是已经分手了你才去转移这个注意力的？我们是同居分手，但是我们还住在一起，所以非常的痛苦。分手难受，住一个屋子太难受。完了，那你这整别人还是他？完了，那你就边上他在那儿打呼噜，你这拿了个手机交友软件。那当时是我们是1B1B，然后我住在房间里，他住在客厅。行，好，同居分手，好，那新名词儿。